家里橱柜啊，一定要放这种收纳盒。别看它小小的、窄窄的，能把我家的五口锅都放进去，还带有轮子的，抽取很方便。零食啊、厨房清洁类的东西啊，也能放进去，还可以放一些瓶瓶罐罐的调料。咱们在打开柜门拿取东西的时候呢，也非常的方便。